锦绣花，胭脂扣扣不住那菊花，心连春心也薄，悠悠青丝绕谁家，转眼之间无私变成白发。这个家，讨厌这个家，也恨娘。你为什么会生在这样的一个家？娘对不起你，明媛。娘求求你，一定要好起来。娘求你了，娘什么都不要。我只要我的儿子，明月，你听到娘说话了吗？娘求求你，你赶紧好起来吧，别让娘受罪了。我什么都听你的，明月，我求你了。有了，有了，明月，你们快走。把宅子当了，苏家就没事了。三姨娘，我听你的。你知道是谁怂恿明远去当掉宅子的？谁呀？是三狐狸。怎么会是他？刚刚明远说胡话的时候，无意中说出来的。他有什么可以冲我来？他为什么要动我的儿子？我不会放过他的。都已经这样了，别折腾了，啊！要是明远有个好歹，我跟他没完。吴姨太，天色已经很晚了，您还是早点回去休息吧。睡不着。您心事太重了。小福子，嗯，坐。小福子，嗯，你爹娘对你好吗？我爹娘记不清了，我娘去世的时候我才三岁，也是个苦命的孩子。我娘在我很小的时候就过世了，从小我就羡慕那些有爹娘的孩子，受了委屈，挨了欺负，
都可以找爹娘说，哪怕他们什么也帮不了，陪在你身边长叹一声，那心里也是暖和的。我一直以为苏家大院里的女人都是铁石心肠，只追求金钱和权力，可现在我知道我错了。不管他们是什么样的人，对待感情都是一样的，为了孩子他们宁可连命都舍弃。世上的父母本来就是一样的，但不管是什么理由，伤了爹娘的心都是不应该的。向大太太，你们都下去吧。是。老爷，老爷，喂喂喂喂呀，喂。老爷，您别装了，我知道您没疯。老爷，您就救救苏家吧。只要您说出那笔财宝在什么地方，有了这笔钱，我们什么事情不好干呢？没人敢不敬重您，没有人敢不认您是老爷，苏家的灾难也解决了呀。是时候了，三天之后，这宅子就成别人的了。老爷，您要是再不说出来，到那时候一切就都晚了。老爷，喂喂，干喂，干干打打，这帮忤逆之徒，我要一个一个处罚你们。啊，不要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不要处罚我们，不要处罚我们，不要，不要处罚我，罚你个头，罚你个头啊！我恨死你了，我恨死你了，混蛋。
你没有想到有今天这样的下场吧？永亮，让他说话。吴姨太，对不起，我帮不了你了。你有什么话要说吗？我不是吴姨太，我知道，知道你还要杀我。这你还要问我吗？你把苏家害成什么样子了？一家人不顾亲情友情，互相利用，互相陷害，一个个像狼一样的想要咬死对方，眼看着苏家一点点的垮掉，这都是你的罪过。今天你要为你的罪过付出代价。没有我，苏家就不会动，不会垮掉。苏家自己垮掉那是宿命，你动手让他垮掉就是你的罪过。你们苏家有上百年的历史，根基深厚，我一个小女子就能把它弄垮吗？是你们苏家内部腐烂了，长出了一朵又一朵的毒蘑菇，苏家的人吃了它，一个个都变得贪婪恶毒，互相算计，互相伤害，是他们亲手把苏家送上了绝路。你好好想想，这苏家人谁没有动过手？少了谁，苏家都不可能是现在这个样子。凭什么把这一切都算在我的头上？就算是苏家人自己断送了苏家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当然有关系。20多年前，就是苏家的大太太、二太太、三太太，亲手害死了我娘，让我从小就没有了娘，让我从小都不知道什么是亲情，让我不知道在这个世上还有温暖。按照你的话来说，你也是苏家的人，你也要为此付出代价的。可你让我们付出的代价太大了。明远，明月，把枪给我。烛光渐渐迷蒙，模糊明月，能够死在你的枪下，我感到很欣慰。我说在这个黑暗的世上有光明，是因为在你身上我看到了光明。你让我相信原来这个世上是有爱情的。开枪吧。谢谢。没有谁能越过时间的变化，望红尘流着泪走过啊，走过那时间流逝的年华。开枪啊！你看清这个世界的虚无。开呀！没有谁能越过世界的变化。开枪啊！明月，二哥。明月，你跟永亮走吧。二哥，如果不走，我打死自己。明月，苏老师，你们两个走，走！我不走，二哥，要走我们一起走，我们一起走啊！永亮，你别过来！要是敢碰，我就开枪！不要，明月，二哥，不要！苏老师，带他走，带他走啊！明月，走，快走，把明月带走。明月，走，走，把他带走。二哥，二哥，明月，苏老师，那我走了，你多保重。
不起了，吴姨太。明月，苏老师，苏老师，苏老师，明月，周先生，你知不知道你们全家是怎么死的？怎么死的？是被土匪马一刀，也就是被六爷害死的。六爷就是马一刀？是。当年六爷知道三太太要去你们家送欠周老爷的那一万两银子，所以就起了劫银子的念头。就在那天，三太太到了镇里，还没有来得及去你们家，六爷就先带人去了。他向你爹要银子，可你爹说他不知道银子在哪儿，六爷就把你爹给杀了。因为当时你们家人都看见了，所以他索性一不做二不休，把你们全家都杀了灭口。转干！吴姨太，多谢你了，此仇不报，我周永亮誓不为人。对不起，明月，一定要坚持住。老四，四妹呀、啊！哎呀，四妹，别睡了，快起来呀！哎呀，二姐姐，你怎么不敲门就来了呀？哎呀，我跟你说一个重要的事情。什么事儿？说吧。我们家明远不是把咱们家宅子给当了吗？你知道，这些都是谁给他出的馊主意吗？谁呀？你说还有谁啊？是不是三狐狸啊？可不就是他吗？他这招可真够损的。我们家明远年轻不懂事儿，说干就干，他这不分明是把我们家明远往火坑里推吗？我还没来得及治他那小狐狸呢，他倒先下手为强。虽然说我们姐妹平常相处有个小吵小闹什么的，可是至于这样吗？你说他至于这么做吗？他这样明摆着是想灭了我们家明远，要让苏家断子绝孙呢。他也是真够狠的，他为什么要这样呢？我绝对饶不了他。那你有什么办法治他？哼，我有办法没办法，我都让他死。哎，你也够狠的。我给你看样东西，看看这是什么？什么呀？有字儿啊！哎，你糊涂了吧？又是字儿，我不认识啊。哎，好了，我跟你说。这是咱们苏家当年欠了周家一万两白银的借条，当年老爷让老三送过去，你猜怎么着？他私吞了。哎，二姐姐，那这张纸可是要命的呀。这可不嘛，他三狐狸做初一，我就不会做十五吗？老四，去把苏明丽给我叫过来，我们三个好好合计，看怎么对付他。当家的，你说这该怎么办？不是假的吧？欠条倒不是假的，你们想怎么办？犯了这么大的罪过，怎么也得动家法了吧？不是家不家法的先不说，这么大一笔钱，是不是应该先把钱弄回来？苏家也算是有进项，是不是？是啊，怎么着也是一万两白银呢。这样吧，这张欠条现在先放在我这儿，回头我去跟三太太说，让她把欠的一万两白银都还上，这事儿我们就不追究了，可以吗？当然不可以。哼，为什么对她不动家法？别人犯了家规都得动家法，凭什么到她这儿就免了？她是谁呀？她有什么资格？按我说，银子也得要，家法也要动。哎，你们俩哑巴了？是啊，得罚呀！你看把我落成这样了。
苏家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如果不罚的话，苏家还有规矩吗？以后？哎呀，照我说啊，还是听当家的，把那些银子要回来不就行了吗？当家的，啊，不好了！怎么了？三太太，三太太她要跑！啊啊，哪儿呢？快要出大门了！哎呦，嘿，哎，等等我，等等我！快点！哎呦，三姨娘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是啊，东西还不少呢。不会是要逃吧？拿下！三姨娘，这大箱小箱的要去哪儿啊？回娘家呀。哦，回娘家，至于带这么多东西吗？回娘家还规定了带几个箱子吗？这儿都是你的家人啊，不和你家人打个招呼啊？打了？敢问当家人，他跟您打招呼了吗？说了，他昨天晚上已经跟我说过了，说他要回娘家。回娘家，这是要回娘家？你这是要跑吧？跑？我为什么要跑啊？心虚胆怯了吧？我心虚什么？我胆怯什么呀？我问你，当宅子的事情是不是你给明远出的主意？当宅子的事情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不是我出的主意。你哎，好了好了，不要说了，把明远叫来问清楚不就行了吗？刘葫芦，哎，把明远叫来。好，等等，不管这主意是谁出的，这宅子现在已经被当了，我看这事儿就算了吧。哎，不，张家人，这事儿不能算了啊！就算这事儿算了，还有一件事儿。得，二姨娘，你说。老三，不是我诚心要害你，可是你给明远出的这个主意，差点要了他的命。你也是当娘的人，你的心怎么那么毒啊？我没想害他。你都已经害了他，还说没害他？你真会狡辩！你挑唆明远找到房契典当宅子，要不是你，他能遭这么大的罪吗？谁说的？这是陷害！你有什么证据说我做了？谁证明你没做？行了，我也不跟你啰嗦。我有个事儿要问你，那一万两白银没给周家，是怎么回事？是不是你给吞了？怎么是我吞了呀？我早就还了。还了？你真会撒谎啊！我撒什么谎？我没撒谎。你没撒谎？哼！我给你看样东西，看看，看看这是什么呀？看清楚了吗？哟，刚才不是还挺能说的吗？怎么现在变哑巴了？说，银子去哪儿了？家法伺候吧。慢，我也有样东西给你们看看。哼，当家的，你看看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永康钱庄的账本。二太太，这可不是假账本啊，这上面清楚地记载着你在永康钱庄放印子钱的事儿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那是23825银元。请问这些钱你是从哪儿来的呀？你在苏家管了20年的伙食，每天得扣多少钱呢？一块一块的攒，竟然攒了20000多块，可真不容易呀。可苏家的家规规定，私贪家财者数目巨大严惩，私自经商者数目巨大严惩。你都告死好几回的了，行了。对，你说的没错，他刚刚讲的那些事情我都承认，我是贪了，我是放印子了，那又怎么样？我现在愿意把这些钱都拿出来赎回我们这个苏家大院。你呢？你有本事把那些钱都吐出来吗？你先别说我的事儿，你的事儿还没说完，我还有什么事儿？大太太是他杀死的。你别血口喷人，你
有什么证据说大姐是我杀的？我没有证据，我敢在这儿说吗？好啊，你拿证据，拿证据。好啊，这是什么？对，他就是刘管家刘福禄的戒指。当年老爷为了表彰他的忠心，专门给他打了个金戒指，上面还刻了一个忠字。可一个戒指能说明什么呢？这件事情我还得从头说起。大太太在世的时候就已经掌握了二太太私放印子钱的事儿，并掌握了证据，想处罚她。二太太吓得要死，就在无计可施的时候，那天晚上一个人溜进了大太太的房间，并掐死了她。你干什么？做了一个悬梁自尽的假象。这个人是谁呀？他就是刘管家刘福禄。大太太临死的时候拽下了他这颗金戒指，这个戒指被小福子捡到并交给了我，所以我早就知道大太太是被谁杀死的。可大太太该死，她要是不死就会有许多人要死。你不该逼我。哎喂，那刘福禄为什么要救二姐姐啊？因为他们两个有奸情。每次到情的时候，二太太就让刘福禄穿上老爷的衣服，然后用拐杖打他骂他，最后两个人哭着喊着上床，对吗？胡三炮，在。你派人去他们的房间，一定能找到老爷的衣服和那根拐杖。快去啊！是。给我搜。哎，好。当家人，发令的。胡三炮，在。把他们两个给我绑起来，填井。夹走。起来！放开我！放开他！哎，还笑呢你？你跟二姐姐真的有奸情啊？姐姐是不是你杀的？你怎么那么坏啊你？说实话吧，说实话，还能免你不死呢。走开！啊！我在这个家里生活了这么多年，你们什么事情能瞒得过我的眼睛？啊？你们每个人心里在想什么？在我这儿都清清楚楚。我笑什么？我笑你们傻！你们天天争，天天斗，你们以为揭开对方的秘密就能守住自己的秘密？傻呀！你们傻呀！哎，干什么？刘福禄，你别冲动，有话慢慢说。刘福禄，你干什么？给我滚！二太太，我刘福禄这辈子就是个奴才。我可以没有什么尊严，我可以被人当狗一样的使唤，
可是在我心里，我一直想做老爷那样的男人。这些衣服是我的，没想到连累到您。您的心不坏，您在我心里一直是值得我尊敬的主子。不会连累到你了，杀了我，你杀了我，方君，方君，说实话吧，大太太是我掐死的。那你为什么要掐死她呢？为了帮您。帮我？您刚进苏家的第二年，在房间里洗澡，那是一个夏天的夜里，浴房里的水雾好大呀，你的身体在那水雾里像藕一样的白，我就那样站在那儿傻傻的看着你，静静的看着你，看着你的身体，我简直傻掉了。我没想到这世上还有这么好看的身体啊。你是这个世上唯一看过我身体的男人。福禄啊，我带你去看个地方。我看看。舒服。还疼吗？青春，你让我受了二十多年的活过来呀。您在我心里一直是值得我尊敬的主子。杀了我，杀了我就不会连累到你了。杀了我，方君。
我叫你怎么不答应一声啊？吓我一跳，干什么呢？干什么说话呀？哎呀，这三狐狸真是太不好斗了。三狐狸好不好斗，也不是一天两天的事儿了。你说，那个刘福禄，他怎么突然间就死了呢？那个二姐姐，是不是就摘干净了？摘得干净吗？什么意思啊？要不说你们这些女人，整天巴拉巴拉巴拉，就知道说，一双眼睛白长了。刘福禄在死之前，趴二口子耳边说了一句话，知道什么吗？不知道。他在二口子耳边说：“方局。”嘴动了一下，这嘴型能看出来，知道什么意思吗？不知道。哎呀，你这脑子肯定不知道什么意思。哎，算算算算，我说什么呢？我自身都难保，还说别人的事儿。三狐狸现在手里掐着于老板的字据，他要想弄我，分分钟可以置我于死地，我怎么办？我老四。就是啊，大少爷。那怎么办呀？办法倒是有一个。是不是就是你说的那个找财宝的事儿啊？钱没关系，这个办法和人有关系。把紫桃给取了。又想不明白是吧？紫桃是不是当家人？我要是把当家人取了，那我是不是就是当家人？我要是当家人了，他们能把我怎么样？是不是？哎呀，大少爷，你是不是在做美梦呢？是我每天都做这个美梦，我想让这个梦想变成真的。哎，美梦成真呐！啊啊！停手吧。我们两个一起来停止这永无休止的争斗。为什么？难道你愿意看到你的亲人在你面前互相残杀、互相伤害吗？是他们一点点杀了我的心。我恨苏家的人，包括你。可经历了这么多之后，我明白爱和恨就像铜板的两面。因为有爱才会有恨，有恨也是因为有爱。你这么恨他们，那只能证明你在乎他们，所以他们的背叛才会让你这么的痛心。如果你不在乎，他们怎么做你都不会痛心的。这样的恨，只能说明你还深深地爱着他们。我爱过他们。我真的爱过他们。为什么不能用爱来化解这一切呢？我都能放下，为什么你不能？放下吧。等等，六爷不是那么简单的。你别小看了六爷。他真的不是那么简单的。